大家午安，我是秦燕莹，欢迎来到全球大量化。好，今天中午同样要邀请到是我们最棒的嘉宾郭正亮老师，欢迎老师。无法度讲话，因为吹的都是物件。一开场的时候呢，因为我们刚好在准备这个德国猪脚嘛，然后我们有特别的有那个瓦斯枪，稍微给它烧一下。为什么？因为这样皮呢就会脆脆的，很漂亮，有那个油亮的。然后亮哥一看到这样子，哇，安尼无加那塞。如何吃完？趁热吃啊！感觉怎么样？这家是名牌啦。你这样吃就知道是名牌，因为有很多餐厅买他们家的货。你这样吃就知道有餐厅买。因为我吃过很多餐厅的德国猪脚啊。因为我西餐啊，我不喜欢吃牛排。哦，在哪？我常常点猪脚。哦，那是，他真的卖的蛮广。因为有很多地方我就吃到类似的味道，因为德国猪脚什么样，你吃过你会记得它的特性啊。是。这家的，我敢说我吃过10次以上。好，那他讲的这一家是哪一家？好，我们就来告诉大家哈，这一家厂商呢是我们好不容易找到一家厂商，叫做秘传美食，就是真的是秘传啦。那确实他们在台湾已经经营有30年之久，很多西餐厅他们都是跟他们拿猪脚回去之后，当然各家他可能酱会调的不一样，或者是他会再处理一下，但是问题是那个原本的风味基本上就是这个味道，所以呢，在这次我们跟大家推荐这个东西的时候，我们就要特别跟大家讲了。可能个别餐厅的酸菜做法不太一样，还有酱料。对啊，可是对酱料啊，可是猪脚就是这个味道。可能也这它收呀，想弄就是那个皮啦，就是那个味道。但是问题是它里面的肉是软嫩的，然后呢，它外面我们这一次跟大家推荐这个，你一定会想说，餐厅弄得这么好吃，我回家可以100%还原吗？好，再一次跟大家讲，每一次跟大家介绍食品的时候，我们都很强调的是还原度问题。这个还原度呢，基本上也有8-9成以上。好，如果你用的是气炸锅的话，我个人是推荐啦，家里有气炸锅，你就直接用气炸锅来炸。好，原因是因为呢，这个基本上就是猪脚打开之后放进去，熊肝丹啊。那如果说呢，也有烤箱、大烤箱的话呢，也很 OK。你现在这个是用气炸锅吧？这个是气炸锅，没错。啊，你这样也吃得出来？这跟餐厅的还原度已经接近100%了。对，你这样也吃得出来我是用气炸锅，你怎么都知道？哇，你好厉害啊！你是算命的。然后呢，如果是烤箱的话，有的人是烤箱不太够啊，就是没有那个容量那么大的话，其实你只要用刀稍微把它切。我跟你讲，你那个刀一切进去之后呢，你可以很快的就可以让它骨肉分离哦。原因是因为我们基本上自己一定都会做过测试，然后才会给大家来试试看嘛，对不对？所以呢，我们的同事已经有这个在试过，来我给大家看一下，你看。它其实呢，我用哪一机？来这一机，好，来帮我们看一下哈。它其实只要一切下去之后，你看它就这样转，然后马上骨头跟肉就分出来了，好不好？所以其实你退冷冻之后，然后呢，你就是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把它去骨。然后有些人呢，如果是烤箱不够的话，用这样的方式进烤箱烤，一定会放得下。另一个就是什么？你家里真的也没有这些东西的话，那就是油锅煎啦，油锅炸。那但是这个东西呢，就会比较看搞刚。你比大白话的那些主持人讲得好不要这么说，讲得有专业。不要这么说，我们是没啦，因为阮就会想讲被登去了人会真烦恼，讲我被这些被安怎用嘛，对不对？那所以就要跟大家讲清楚，因为不然的话，大家讲说你们都说还原度什么8-9成啊，我在家吃起来就没有这样。因为前子都没有讲这一段前子都在讲说多好吃。我时间较多，我可以讲这个部分然后再来是什么？再来是我们讲这一次比较特别，是外面买的时候，他可能不会附这个酸菜。然后也不会附那个酱，我们这个酱其实亮哥帮我们吃一下，蛮好吃的。昨天那个我这个酸菜一定要附啦。赖老师还是问，然后你那个酱的那个什么东西没有用什么，我就说赖老师你不要用你家自己制作的，他跟我们讲，我们这个呢基本上附的这个调酱，我觉得味道是很好的，就是以芥末蜂蜜来讲，我觉得是蛮好的一个法式的黄芥酱，感觉如何？那可怜的赖老师是昨天感冒不是吗？但是因为他们家都在做菜嘛，我给传染没了。哎，实在恁这人不一样。他昨天有戴口罩来，他说我很怕传染给你。我说好，保重。好嘞。那如果说呢，在网络上，我们刚刚已经讲了这么多，你就知道这个基本上是餐厅吃得到的。那透过我们的画面呢，这样子的一份猪脚，赖老师认为这个猪脚算
是他觉得这个就是很棒的主角嘛，对不对？餐厅那蘸等级的主角酱每个人不一样啊，口味不同、啊。蘸酱有的人就是用这个芥末嘛，我们今天是芥末嘛，有的人还会蘸一些别的啦。因为口味不一样，口味不太一样。然后另一件事情是什么？另一件事情是这个东西我们刚刚在讨论，跟亮哥在讨论说这个在餐厅，我说至少500多吧，他说没有要600，搞不好要600，搞不好要600，因为现在台湾你知道餐厅有的时候，哎呀贵价就这样，它一个大概是这样1球嘛，就我们现在买的可能要到接近600。对，然后现在在餐厅，因为真的是不便宜嘛。可是如果说你是买回家自己处理的话，我真的很推荐大家一次可以团购啦。的原因是因为你看外面其他平台要买到15只才可以1只。300块以下，273。我们现在呢，基本上你只要买3只，一个就是300块了。买5只，那就等于一个是260，比人家买15只还要来的便宜。所以这个是真的非常划算。那有一件事情呢，是我也必须要跟大家讲的，就是我个人在算的时候，除了算划算这件事情，我还喜欢多元化。好，什么叫多元化？就是我发现这家餐厅他们不是供很多其他餐厅吗？它这一只一般是2人份啦。我觉得可以吃到3个人呢。就是食量大的才食量大的，对。像我是吃1只啦。我们家应该可以吃到3个人啦，是吃3个人，然后再加一点蔬菜。小娃娃咬得下去吗？小娃娃喜欢吃猪脚。这样。我们小娃娃不是那么小娃娃，我们小娃娃口味比较特别一点。然后再来呢，就是我会跟大家讲，我个人也很喜欢这个烧烤猪肋排，还有樱桃鸭胸。这同样呢，其实也是同一个厂商做的，然后一样你在很多西餐厅可以吃到。也会看到。似曾相似的味道，好，这个似曾相似的味道，你现在也可以一起把它带回家。那跟大家讲的就是，我会这样搭配啦，因为我就会发现满1300可以再折130嘛，就输入这个折扣码。所以同样的，我就会拿这个3入加上这个3入，2个加起来刚好出1300，然后你打下来之后，基本上就会比较便宜。然后另一个呢，这个的3入也是超过1300，刚刚好，你再打。这个折扣码分2单做，不要同一单，不然你刚刚说叶莹讲的不一样，分2单做，这个自己1单3入，然后同样可以再折130，再9折。带你这个某是还袂歹呢。大刚你省这里，精打细算。大刚你省啊，那个疯狂的算这样子啊。另一件事情是什么？是如果说你就是喜欢吃这个猪脚，刚好要庆生的话，母亲节其实可以买了回家先放着，然后呢。一次买5入绝对划算，因为人家要买到15入才会300块以下，你买5入就比人家买15入还要来的便宜。安尼听到有差不？有嘛？安尼够尴尬嘛？对不？好，赶快下好离手好吗？因为这个呢，同样我们在每一次谈到这个价格都知道是跟厂商特别谈来的。那好机会不多啦，好不好？大家请尽量把握了，谢谢大家。回过头来开始我们的国际话题，你要不要再来一份？不要紧啦，你一个人才吃1只，我个知。来，我先讲了，你先吃哈。好来，今天的国际话题要讲什么？今天其实分几个大段啦。你都没吃呢。没关系，我要先讲话。分几个大段啦哈。一开始是我们先从这个2场战争，因为2场战事现在有变化了。除了说美国现在呢开始他们的盟友纷纷的在以色列这一场是施压以色列，包括加拿大已经讲说他们不要再给他武器了啊。很多人开始有不同的声音。另一场是在俄乌，因为这场的变化是普丁他现在连任成功了嘛，而且呢票数选得很漂亮，87分不能再高哈。得票数87%，对，87分不能再高啊！那大家就讲说，连任的比上一次还要来得高，上次76，对。那这一次呢，他有没有什么想做的？因为他现在基本上已经好像开始有点在酝酿，甚至呢，他在讲说，他认为英法是已经实际的进入了战争里头了。那是不是表示他会对北约来出手？很多人有不同的讲法，等等要请亮哥来说。后面呢，也要再跟大家讲一下，是在纽澳的这一块，因为王毅呢现在人就在澳洲，那今天应该会跟基廷见面啊。那大家就开始来讲，他这一趟去纽澳，有很多人的讲法是解读是认为他是在破美国的印太大战略等等，一并要请亮哥来讲，要怎么样来看这些事情。好，一开始呢，我们现在来看到的是目前在以色列加萨走廊这边的一个最新进展。简单的讲，就是拜登睽违了1个多月吧，在打电话跟纳塔尼亚胡讲，意思就是说你不要打拉法这件事情怎么样。那纳塔利亚胡直接跟他讲了，说，我们现在呢基本上可以讨论，我们派一团去你们那边讨论，但是是讨论怎么打，不是不打，
因为他认为呢，他还是要持续的进攻。好，可问题是呢，美国内部他们现在有一些不同的讲法，好，包括什么？包括他们开始大咖的这一些参议员出来呛，就讲说呢，你们攻打拉法是错误的，然后呢，你们其实应该要开始进行大选，纳塔尼亚胡要下台。纳塔尼亚胡也没有很软啊，他就说我们又不是香蕉共和国，你把我们当成是谁了啊？我们很有骨气，对不对？美国讲这话的是犹太政治人物里面最高级别的 Schumer， 是，他是以色列游说美国的总的协会的，就是主席啊，他就是跟他对口的，所以纳坦雅胡得罪他。未来恐怕不太好哦。可是看起来就是杠起来因为他代表的是犹太的势力哦，你不要以为他代表的是非犹太人啊，他代表的就是犹太的主流势力。是，我觉得是这样啦，就是他如果真的派人去美国，美国一定会问他说，那你如果真的打进去拉法，你怎么结束？美国人要问的是你怎么结束？是。因为美国认为会一发不可收拾啊。对，因为那个地方本来只住40万人，现在涌进了100万难民嘛，那边挤了140万人的，你打进去一定死伤无数了。你去想一想那个时候的国际的舆论，那更不用讲安理会一定有人提案了嘛，对，搞不好还会有全球的恐攻呢。而且你要知道现在是斋戒月。你趁着回教的斋戒月在打人家，人家是禁食你知道吧？这个虔诚的穆斯林在这个时间是不吃东西的，他就是做祷告，然后喝水、静默。你呢趁这种时间在打人家，你是什么意思啊？所以我跟你讲，这个会引起很大的公愤。这个公愤不是只有地缘政治跟战争本身的问题，还有宗教的问题啊。那扯到宗教就不得了了，你不知道会引爆什么事情啊。所以美国基本上是认为他根本没有方案，他只知道他要打，可是如何结束、如何善后，通通都没有方案呢。请问你要打到哪里才叫结束？你怎么知道谁是哈马斯啊？搞不好现在就在贫民堆里面啊，是，对不对？然后埃及也不让你进西奈，对。所以这一群人，你真的攻击之后，人家能躲哪里啊？没地方去。是啊，旁边就海了啦。是嘛？是嘛？而且你打进去就是把那个难民营又炸掉嘛，那个实际上很多都是难民营啊。所以我的意思是说，美国不用美国啦，各国在气的是这一点嘛，那就是把压力都指向美国嘛。那目前坦白讲，大概只有共和党在支持了，民主党内部连拜登。你刚刚讲的 Schumer 嘛，Schumer 做了一个演讲，要以色列换领导人嘛。对。那纳坦雅胡就说，我们又不是香蕉共和国。结果拜登跟进一句啊，他说 Schumer 的演讲讲得真好，是，对不对啊？那贺锦丽也直接接见了以色列的反对党的领导人啊。你要知道，现在这个。那两个党的差距是非常小的那个反对党的领导人是纳坦雅胡的死对头啊，纳坦雅胡要阻止啊，所以你去美国，你不能够给我见美国的官方代表，他才不管你啊。贺锦丽接见，那贺锦丽还讲了一句话，说以色列政府不一定等于以色列人民，对不对？就是这样嘛。所以我认为大概到了以色列老百姓或者是他的政坛要调整的时候了。你觉得这一波有机会？这一波就简单讲，就是把纳坦雅胡换掉嘛。那换掉就可以谈了嘛。那到底要怎么谈？那个时候各国一定会有一些方案嘛。因为以色列最主要的问题是。他战争没有目标啦，你不能抽象讲一个说什么我要把哈马斯消灭。对，我跟你讲，那个普京一开始发动的俄乌战争，他也讲了一些目标，根本不知道那个目标是什么比如说他一开始讲说乌克兰要去纳粹化，
那后来就发现这个做不到嘛，所以这个标题他就不讲了。你如果普京到现在还坚持说乌克兰要去纳粹化啊，那请问那个乌克兰的极端民族主义者都是纳粹吗？你要怎么定义啦？你知道我的意思啊？那乌克兰去军事化这个比较容易定义，就是你不能有中程飞弹啊，那不能发展核武，那不要参加北约。这个比较容易定义，很清楚啦，对，很清楚，很清楚。可是去纳粹化，这怎么定义啊？这战争的目标，它是要有明确内涵的啦，不然你不知道如何结束嘛。那北约因为他没有参加嘛，那现在北约的国家也大概不会让乌克兰参加，这个大概已经定局了啦。是。那接下来就是比较麻烦，可是也是具体的，就是领土嘛。对。那领土俄罗斯要不要让一点嘛？那主要就是因为这次普京这个选举我认为他做了一个错误的决定他让4个邦都进来投票这个会有后遗症因为你既然你如果让顿巴斯进来投票，争议还没那么大，因为卢甘斯克跟顿涅茨克本来就是俄罗斯裔居多啦，是，可是你怎么可以让扎波罗热跟赫尔松进来投票呢？这2个地方大部分是住乌克兰人那你进来投票会有一个后果，你知道你怎么可以把我割给乌克兰呢？你懂我意思？就是我如果已经选你当总统，对然后你在协商，你没有谈的时候没有退路，我应该是你的子民嘛？对，就卡在这里。所以我认为普京做出这个决定坦白讲，我看到这4个邦在投票，我就说完蛋了这下普京大概就是连任之后要再干，要再下一城，要再打，3年了没有要退，不是还要再打，再往前就对了，就是这4个邦我绝对不让这个就是我的底线了对，我还要打。因为我要再你早一点谈，我才有你不会再失去领土。对，你不会再失去领土。可是你如果还不来跟我谈，我可能会打下更多。可是这4个邦你就不用谈了。这我没有要吐出来的意思，从头到尾不会吐出来了。对，就是这意思。不然你不会让他们投票啦。因为你如果让他们投票，那就是你的子民啊，对不对？所以接下来现在外界已经在盛传了。说他很有可能会打奥德萨，因为他的黑海舰队一直被偷袭嘛，是，那损失了40%那个海军司令已经下台了嘛，他也不是要去占领奥德萨这个城市，而是要打进奥德萨的外围然后逼乌克兰在奥德萨那边拉出一个缓冲区，你懂我的意思？那以后你就打不到我的黑海舰队，就是这样。我觉得他最有可能的是打这里了，因为很长黑暗舰队被打的时候，他的那个岸基是在奥德萨，都是奥德萨那边发出来，对，打他就是这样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这个战争有时候是很残酷的啦，就是说你没有找到一个时间点，或者一个战争到了某一个阶段暂时休息的时候，你就要立刻拿出一套逻辑来对话，你知道吧？比如说他打下了阿瓦迪夫卡，那就是顿巴斯的沿线的堡垒城市，它全部打完了嘛，大概半个月前的事情。所以顿巴斯现在战争已经结束了。乌克兰你看都没有在打顿巴斯啊，因为沿线的堡垒城市它找不到点啊。那乌克兰最近都在打哪里？都在做恐怖攻击啊，都打到莫斯科跟那个俄罗斯边境去了嘛？为什么？因为那些地方没有堡垒城市啊。所以他就可是他也没有能力做大规模的地面作战，所以你现在就没有看到大战，都是我打你一下啦，大部分都用无人机攻击啦，大部分啦，最近是这样子，但北边比较多一点点。对，因为那边比较没有那个坚固的堡垒嘛，那就俄罗斯基本上就是固守顿巴斯嘛，这边的防线他都已经固守好了那就是哈尔科夫再往北那边去打俄罗斯嘛，就是这样因为现在我们看到一个数字啦，这个也是这个乌克兰这边讲的，他们的讲法就是说，光今年
以来，年初以来就202477天左右的时间，他们说呢，他们已经俄罗斯已经朝乌克兰这边轰了大概有3500多枚的炸药，是去年的16倍炸弹。那这个数字呢，就表示刚刚验证了刚刚这个亮哥讲的，他们其实就没有要停的意思。这个你要讲精准一点，是炸弹，不是炮弹。对，炸弹，对，炸弹，对。炮弹是每天大概都2000枚，是炸弹哈，3500多枚，啊，就这个已经是16倍了。所以他们现在基本上呢，刚刚也提到了，海军司令现在开始拔掉。战机太烂了，就换人来。他看起来就是在整军这样的一个意味。那在泽伦斯基这一边，其实呢也有很多人叫他要下台哦。同样的问题，就是基本上呢已经3年了嘛，所以呢也是跟以色列这边面临了一些同样的一些状况啊。以色列这边更多的是什么？是很多人对于这个纳塔尼亚胡的。对于巴勒斯坦人比较不人道的一些攻击，然后跟你没有办法理解说这边有很多的难民啊，5月可能就要爆发饥荒了，那你怎么让东西？你都说你要快速送进去，但大家对你的想法就是你为什么还要再继续再打？你为什么不缓一下？和谈其实有恢复，有持续在谈，但是呢，一直就是没有到一个可以真的。大家达到一个平衡点的状态，在这个时刻，我们看到王克俭中方这边的大使，他其实见了哈马斯这边的领导层。另一个部分呢，则是苏利文现在人在亚洲，又要赶紧马不停蹄的回到中东这里来说他要再一次的希望能够来达成，包括了停火，包括人质释放等等这一些。希望能够推进啦，也希望说能够谈一下我们未来的架构。那我就想要请教一下老师，您怎么样来看？原因是因为中方现在呢，他们其实王毅先前在两会的时候已经讲了，他们就是支持两会方案嘛，两国方案。那王克俭在这个时候呢，他也开始会见，譬如说哈马斯的高官等等。我那个还没有到两国方案那个程度啦。我跟你讲，现在的谈判是这样啦，就哈马斯跟美国提出一个折中案，是所以。但他那个已经2个礼拜前就，后来他提出一个折中案，他本来要求以色列立刻撤军嘛，对，让他知道这是不可能的所以他就说你要我释放全部人质，我同意，可是以色列要定出撤军分阶段的时间表，这已经不一样了，是，本来是立即撤军，那拜登就认为哈马斯做出有意义的让步，那以色列完全反对。他说我们连撤军都不愿意说，那这一点美国就不能接受了。所以为什么你说那个Schumer 贺锦丽会开始出来讲话？他就觉得你纳坦雅胡是不是太过分了？是因为分阶段撤军，我们又还没有讲什么时候，那你在反对什么？没有快慢的问题，因为可以拉长一点嘛。你如果担心的话因为美国如果你没有同意分阶段撤军他没有办法让约旦政府过来就是约旦和西岸那个巴勒斯坦政府过来，因为那边也准备好了，那边总理已经辞职了，对，那就是要美国要指派一个新的人去当总理嘛，那当然就是美国比较信得过的巴勒斯坦人嘛，那美国就认为说，你就打到这里吧，那人质就都放嘛，因为大概只剩下40-50个了那都放你就分阶段撤军。你就让那个约旦河西岸的政府进来嘛，那是我的人巴勒斯坦那我的人你总要相信吧，就是不相信。以色列人不相信巴勒斯坦人嘛，他要自己成立军管政府嘛，那这一点全世界没有人能支持你你就等于占领嘛，你怎么可以占领呢？你如果说报仇不能占领。报仇是打到一个程度，你就要回去了。比如说，中国跟印度打仗，中国跟越南打仗，它叫惩越战争，而且它还加个自卫战争。那个意思就是我教训你完，我就要回去了，所以它不能占领了。你知道我的意思？你怎么可以占领加萨呢？你占领加萨，你进来是要教训哈马斯，你该走了吧？所以我跟你讲，就是说战争的目的你怎么讲的，会决定你后来怎么收场所以普京是真的想要结束俄乌战争，所以他在修嘛。他现在再也不讲去纳粹化了，因为他知道那个没完没了了，根本就打不完那不讲这个了，他现在就只讲你不能，你要确定不加入北约，
那你不能够在那个武器的部署上威胁到俄罗斯。主要就这2点啊。是。那这个坦白讲是可以执行的啊。那最难的就是领土嘛。对。这4个邦你要不要退一点嘛？那现在他用选举来跟你讲说免谈，你不跟我谈，那你未来情况还会更糟。等我那个普京大帝登基之后，我就再攻。他就是这样。这个我觉得他的那个整个战争的逻辑跟谈和的逻辑已经非常清楚了。那你如果愿意现在谈，那就是以这4个邦为主。对。那就地停火啊。你如果不谈，我就再打。就是这样。但纳塔尼亚胡这边就是没有一个明确的东西出来。对，就在这里。就说你连分阶段撤军你都反对，那你是要永久占领吗？这个人家当然会这样质疑你嘛，因为你的极右翼还提出屯垦计划了。对，所以人家就会觉得说，你明明就有屯垦计划，你还在骗我，对不对？所以美国现在就是也不能够硬搞下去了啦，因为有一些市政都已经浮上台面了啦。所以大概你觉得还会再撑多久？纳塔尼亚胡？我觉得恐怕美国是要说服犹太人啊，因为犹太团体要自己做决定啊。我讲的是北美的犹太团体啊，他们觉不觉得以色列这样搞是对的？因为犹太人团体是分裂的。那舒默尔本来代表的是主流系统这个犹太人啊，那现在共和党还在那边叫嘛，事实上。共和党的谋略也很清楚，因为今年要选举啊。对，他本来就想要借这个机会来分化你犹太人嘛。我能够多募一点资金不是很好，对不对？我管你拜登去死。我觉得共和党就是这种心理嘛。就是反正我们就支持犹太人啊，犹太人你们应该把钱捐给我们啦，把票投给我啦。你看民主党分裂啊，里面还有亲巴勒斯坦的啊之类的，共和党就是这样的立场嘛。那目前可是问题是你没执政啊，对，所以犹太人就要做个决定了。就说犹太人当然听共和党这样讲很爽嘛，他可能会讲说我们要不要撑到川普当选？对啊，事实上就是因为存在这个声音呐，所以其实很快呢，所以就有一些鹰派的犹太人就觉得我们就撑到川普当选嘛，那到时候美国就支持我们打到结束啊，所以就很难预期。什么时候谁比较硬，谁可以撑到最后？因为川普如果顺利，明年2月1号就职了，对不对？不到1年了，而且选举的状况一选下去之后，你很难说后面的风向会怎么吹。不知道，那了不起就是叫纳坦雅胡缓一缓或慢慢打，就说他们先不撤，慢慢打，自有对策啦，他们一定，我跟你讲，犹太人也是很实际的啦，他们一定会找出。怎么去因应拜登政府这一套说法的变通方法啦？可是无论如何，就是斋戒月你不能打拉法啦，这会捅出大篓子啦，就是这样。OK， 那我想请教您怎么样来看普京？普京他现在的这一步呢？他现在是说他5月即将要，您刚刚讲的普丁大帝登基啊。5月呢，他就要去见习近平。习近平其实好像5月的时候，我印象中他是要去这个还没有证实啦，还没有证实啦，但有这样子的一个讲法。克里姆林宫这边还没有完全的证实，但是现在陆续的在传出这样一个说法。因为除了去见习近平之外，还有印度，还有北韩。好，这一套路出来，大家就开始在说，基本上呢就看得出他谁是朋友哦，谁是亲密闺蜜的这样讲法。你怎么样来看他现在下一步的一个状态呢？是要跟这个习近平习大大再近一点点，然后呢，另一步的时候呢，因为其实乌克兰这边、美国这边也开始有，譬如说共和党的Lindsey Graham， 他去到那边之后呢，他就直接讲说，为什么要我们的人去帮你们打仗？你们的人应该要出来打仗啊！27岁以下的就不能打仗，这是什么逻辑？我听不懂啊！你们的人去到乌克兰了，对，他去到乌克兰说，你们的人赶快出来打仗啊！然后呢，川普呢也直接讲说，我不希望再纠结于到底要不要给乌克兰武器。或者是到底要不要去跟普丁谈什么什么之类的，所以这一场其实同样的，他也在选举的一个角力当中啦。因为呢，这里面还牵扯比较多哦，包括了欧盟这一边持续的在挺他的问题，又跟
以色列不太一样。我跟你讲啊，很少看过大国的领导人在当选的当天就发表演讲，然后对另外一个大国一面倒的肯定啊。普京就是这样啊，普京他刚当选发表的演讲就讲到中国的了不起啊，然后说我们最重要的就是跟中国保持紧密的合作。我为什么有这个自信？因为习近平是我的好友，他说我跟他的私交，只差没说闺蜜。我非常有自信，对不对？他就这样讲。而且人家就问他台湾的问题啊，他竟然公开讲台湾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部分。坦白讲，俄罗斯真的是第一次这样讲，官方的讲法啊。他当然会讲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啦，可是把台湾的地位讲到这个程度哦，因为他就知道，因为普京这也是一个老狐狸啦，他会这样讲话是什么意思？就是你北京最关切的地缘政治的问题，我一面倒挺你了，听到底。那你要不要挺我？我用这个的兄弟亏了。这个好比什么？毛泽东去苏联嘛，那他最后终于签了那个中苏友好同盟条约，对不对？那个史达林终于把东北的那些都还给中国了嘛，对不对？毛泽东当下立断，一面倒向苏联，一面倒那后来发生韩战，他不就派兵去打韩战吗？那个就是一个重要的讯号，就是说我一面倒向苏联。那当初中国为什么要这样做？因为那个时候他刚革命成功，很虚嘛，国民党跟美国还在围攻他，在周边的海岸，甚至还有那个缅甸周边境那一块，对不对？一大堆地方，所以他急于需要抱住一个大咖啦，稳住我的阵脚啦。我觉得普京的思维就是跟当年完全一样的情境，是历史情境的反转。就说他知道现在北约要对付他了，对，让他急于要抱住一个有力的大柱子啊，我要稳住我自己了。因为我讲白了啦，俄罗斯除了核武之外啦，你如果要跟北约硬碰硬坦白讲是没有办法打啦，真的是没有办法打啦。其实你今年的经济会不错，3.6%啊。对啊。可是你的炮弹要再回到原来的那个库存量，那需要1-2年的时间呐。如果立刻北约来打你，他要求自保啊，或者你不知道他什么时候，你不知道嘛，所以我要威慑你嘛。所以你看讲法是6月，你不觉得他一讲话都讲得很冲吗？对。比如说他就说爱沙尼亚，你小心啊，要核武打你那个马克龙说要出兵啊。因为马克龙也是个吹牛大王那普京看到他吹牛吹成这样，他说谁不会吹，我也会吹啊！你法国出兵到乌克兰，我就用核弹打你都讲到这个程度了那事实上他们当然希望这个不要发生嘛，不要发生，我日子还是要过那谁能够帮我稳住日子？因为你要知道这个牵涉到你的国人信心的问题嘛。不然你国人的信心如果散掉呢？那看到北约会怕，那会不会有人就跑了？俄罗斯也有一堆人跑到欧洲啊。一开始战争的时候。对啊，还有你的股市会不会跌啊？等等嘛所以他要找一个力量稳住自己。中国嘛，所以我认为俄罗斯今年跟中国的合作一定是空前的了。你直接用空前的来形容他今年还是金砖轮值国。我跟你讲几点你就知道。去年中俄贸易是2400亿嘛，对，美元超乎预期了，本来预期是2000嘛，结果变成2400亿美元。是那现在他接着要做的事情西伯利亚铁路要拓宽支线，再拉到中国那希望把那个运量就是西伯利亚铁路的运量，从现在到2030，现在今年是2024嘛这6年刚好就普丁的任期嘛，不是吗？对，到2030要增加1/4，他的计划
那波罗的海不是西伯利亚铁路，如果能够增加了运量，当然都是到中国，不然要去哪里啊？对不对？啊，那第二个西伯利亚开发计划，跟中国启动了嘛？以前不太好，现在都很好。1600亿美元嘛，对不对啊？那以前有黄祸的恐惧啦，都不算了啦。东北人要来就来吧，他大概希望你进去帮他开辟农场啊、矿场啊，你要投资就去投资吧，军事合作，这个才是没底线的。因为我跟你讲啊，俄罗斯的造船厂刚好都在乌克兰。对，你看那个瓦良格号就是在乌克兰盖的，对不对？他现在没有办法造军舰啊，所以他要跟中国买啊。那中国要卖他吗？比如说他看得上眼的，起码是052D 以上吧，对不对？你要不要卖他？那中国一定会趁机跟他要东西嘛。那你那个战略核潜艇的技术可不可以转移啊？中国要的东西其实蛮多的啦，因为俄罗斯真的就是一个军事大国比如说长程预警雷达啦、潜舰的技术啦，还有太空的一些军事的技术啦，很多啦。我跟你讲，这两个国家真的紧密合作你想一想，你都会发抖。我说美国那不要讲欧洲啦，在欧洲那根本就一群小孩啦，你知道吧？所以我认为。俄罗斯会因为这样，普京未来6年就是决定跟中国紧紧抱在一起。而且刚宣布他说他央行人民币的持有希望增加50%嘛。对，很猛我觉得。是啊，增加50%对。为什么需要这样？他可能就想到西伯利亚之父，西方的他要。都先，我就是他觉得那个不可靠了，算了，就是不可靠，全换。不，因为你去想一想，现在北约在讨论什么事嘛？现在法国、德国、波兰正在讨论一件事对，要不要把俄罗斯在我们欧洲的资产那个利息大概有这2年下来利息大概有将近40亿欧嘛，所以我们是把这个钱拿去给乌克兰你这根本就违反国际法那他们就要这样硬干所以你想一想，连这个事他都要这样干的，那怎么可能解除制裁？所以我说这个真的是莫名其妙了，就是俄乌战争打到最后，对中国变成天上掉下来的礼物这样就他很多市场只有中国人填补比如说汽车、手机那中国还借这个机会可以。从俄罗斯开始去种更多的粮食因为它土地大对不对？然后还有能源线，再拉一条。能源大国，原物料大国。它能源大国、原物料大国、粮食大国，然后还加上一个军事大国啦，就这样就是它就是一个，如果能源。跟粮食都算原物料了，它就是一个原物料的超级大国了。要什么有什么。所以有人讲过一句话在形容俄罗斯嘛，他说他就是有核武的加油站嘛。对有核武的加油站。你去看沙特阿拉伯，就说这个就加油站嘛。还是加油站？俄罗斯就是有核武的加油站，事实上它不止加油站。我跟你讲，俄罗斯真的是一个可怕的国家。我因为这2年了解俄乌战争，了解越来越多它的状况黄金第一了，还比南非还多，税赚第一，赚死。我们都听南非赚，但其实俄罗斯的赚税赚比它多。第一一大堆铀矿第一。因为我也看到一个数字，浓缩铀说很多基本上它卖不到别的地方，它就卖给中国，卖给印度，很多啦。美国到现在还在买它的浓缩铀非欧美他们都没办法制裁这个东西，没有办法断，因为他自己也没办法弄。对啦，他太多东西都是第一啦，还有各种农产品，各种农产品。我记得是小麦还是哪一个啦，反正还有比如说钾肥，对，化学肥料，它有很多东西都是，就是美国你惹上了这个大国吧，你把它看得太简单了啦。这个坦白讲也要怪拜登自己啦，拜登以为用 SWIFT 制裁他，就用金融战把他给打倒了嘛。
那哪里知道你碰到了一个强悍的俄罗斯央行行长，那个女行长啊，那个女行长应该要得经济学的诺贝尔奖了啊，他就看你要用 SWIFT 的制裁我嘛，我就立刻把我的能源绑定卢布，再绑定黄金呢、没有办法、啊，你非买不可啊。你要买我的能源，对不对？请你付卢布。那人家说卢布会贬值啊，对不起，卢布绑定黄金，所以它不会贬值啊，稳啊，你可以用卢布来换黄金啊，对不对？所以我的意思说，它就是它跟中国不一样啦，可是你就看到这两个国家高度互补了。中国是两个东西世界第一嘛，第一个是贸易，对不对？全球第一大贸易啊。全球第一大工业制造，是，对不对？这两个制造大国都是世界第一嘛。对，那这两个刚好就可以完全帮助俄罗斯啊。他这边有的拿去那边做，就工业制品嘛。那他刚好被制裁嘛，所以就通通买到这边来嘛，就这样啊。然后带到这边之后，这边再想办法。而且他人口也不少啊，是俄罗斯人口也有1.3亿啊。而且我跟你讲啊，俄罗斯。因为它长期就这个状态嘛，它民生工业也没有讲究啊，那它的 GDP 大概就是维持在2兆以下，那我觉得他大概想通了啦，他跟中国走在一起，搞不好有机会把 GDP 做到3兆，飞黄腾达，一起飞。不，中国比他大很多啦，中国跟着飞啊，对啦，中国比他。中国有的东西都是靠自己的努力做出来的啦，不像他是得天独厚啦。因为原物料就是家里有矿嘛，你喜不喜呢？我家有油啊，田桥仔心态，不然你是要怎样？田桥仔心态，为了产条啊，而且我家地大天大，对不对啊？种子丢下去自己活啊。也没那么厉害啦，可是就是说他什么都有啊。是哦，那什么都有就要开采啊。开采需要钱呐那中国大陆的基础建设也是第一，对不对啊？所以你就看到工业能量、基础建设的能量，然后这个贸易能量都是第一嘛那因为中国比较大嘛，17兆多所以他们两个找到了一个今年即将在8月，不知道8月还是10月啦，现在还在瞧啦非美元支付今年一定过了，那俄罗斯最想搞的就这件事啊，是，那没有中国来跟你合作，你搞个头啊，对不对？那只要俄罗斯把这个搞起来，他大概一大堆他的盟友就都进来了，所以预期就是今年的金砖会搞比去年更大。会不会有新会员国不一定啊，可是因为今年他有轮值，他到现在我知道，可是他还没有任何重大措施的出现嘛，至少这个是嘛，非美元支付绝对是了，那因为俄罗斯的关系嘛，我跟你讲，这里就是他们两个真的是绝配了。你说中俄吗？对，还是说普习？中俄啦，中俄，因为中国是个不结盟国家，你知道？是啊，他事实上核心的朋友都是小弟啦，什么巴基斯坦啦、柬埔寨啦这一种的嘛，巴提啊，俄罗斯不是啊，俄罗斯它是常年跟美国斗争，对，所以有一大堆盟友啊。中国是没有盟友的，中国是不结盟国家嘛，所以如果是中国自己来搞，比如说你要搞非美元支付，你叫得动印度吗？那个后门正在吵架，不，所以你搞不定嘛，你搞不定嘛，你叫得动越南吗？那个最近那个海岸线我们有在瞧，我跟你讲会好，我们已经有瞧，大家已经比较没有意见了。我跟你讲，只要俄罗斯站出来很多国家都会跳进来，不需要瞧是不是？他帮你瞧？不，因为就是老大长期的友谊关系啊，不好违逆啊。比如说印度就会进来啊，南非也会进来啊，那巴西早就在叫了啦，这是他要的议题啊。我的意思就是说，中俄联手，这个非美元支付会因为这样增加很多国家了，那搞不好一开始就有个20个国家这样，那蛮多的呢。对啊，那它就会有一定的量嘛。对，那这个东西就会变成
全球贸易统计的黑洞，因为美元统计不到。我讲黑洞是指美国看不到，是看不到。那美国看不到，就会让他未来的那个长臂管辖失去力道。因为我跟你讲，美国这个体制就是靠金融控制嘛，那因为美元是霸权嘛，那结果人家不要用美元啊，那你不用美元，我怎么追踪得到你的账户之间的移转？你知道吧？所以这个有好有坏啦。好的就是美国就不能够在美元独霸，那到时候贸易就会增加了很多空间啦，你知道吧？那坏的是这个，所以你如果很厉害你就可以开始用2种货币在2个系统里面做生意我懂你的意思了。比如说我随便举个例子这是我真实服务的例子。那个时候有人来跟我陈情说他跟伊朗做了一个交易。是。那伊朗那个厂商也愿意付钱人家也没有要跳你的账大概是2000万美元左右，钱也不小大概6亿台币，那他就要汇给你嘛。对。结果美国制裁伊朗，是那个时候川普的时候，他把它诉诸次级制裁。次级制裁就是我没有跟伊朗战争，可是伊朗联动的我通通都要制裁结果伊朗的美元账户全部被封。那本来我这个朋友他是透过兆丰银行，然后透过日本的分行，然后去跟伊朗做交易。结果突然之间，伊朗没有办法汇钱给日本的兆丰银行，你知道吗？卡住了，6亿种屌的出不来那很可怕，对一家公司来讲，1年之后就破产就这样所以如果你去想一想，就是说美国这种制裁你就知道它的威力有多恐怖这只是一个小个案因为2000万美元，这在国际贸易是小 case， 可是就足以让它致命了那反正后来就衍生一大堆事了，这我就不讲了那如果当初他知道有不同的，我有不同的支付系统，我没有办法透过美元给你。是那伊朗就可以透过另外那个支付系统给你那他搞不好就绕一个圈，我付人民币给你可以吧？那你去中国开个户我汇到你中国的户头一样收得到钱。当然收得到所以我就跟你讲，到时候就会产生，就有本事的人就会开始有。我这一手的生意，原本的生意继续做，你会有好几只手出来啦。这边的生意，然后美国就查看不到。对。可是也会因此衍生出另外一些问题啦。就是这个全球经济的地下交易也可以比照办理。就是因为现在美国是以老大哥的姿态在看这个世界嘛，所以他会觉得说所有东西呢，在他的 cover 之下，对，在他的 cover 之下，他只要了解理解都是安全的，他帮你挂安全保证。但现在呢，如果生出了另一个系统，就是今年的金砖会议之后，很有可能很多东西他看不到了，所以国际洗钱，他会害怕了，国际洗钱就会变得非常严重，因为美国看不到，你懂我意思？但你满堂内供，因为也不是所有东西都是属于，就是美国来讲，他可能认为是非法的，但是有些东西，可是你查不到。我跟你讲，有些东西是他制裁的嘛。我跟你讲，是正常贸易，但是是他制裁的嘛。你也叫沈良我跟你讲，在做钱的人他第一时间就去处理了啦，就是要让你找不到我啦。你懂我意思？所以只要非美元支付系统开始出现了。那很多人一定会把它当作备用系统，这是必然的嘛，那我只要不想让你美国查到，我就来启用，当然是这样嘛，把它弄出来了。是那你说站在非美元支付体系的角度，他难道不欢迎你来吗？量大当然好有钱我为什么不欢迎你来？我可以收手续费对量大，因为他就要那个量资本主义的逻辑就是这样对不对？这个跟我们那个老实的业营是无关可是有很多人做灰色生意的就很乐见就这样所以我们就想问这个问题：当普京呢，他现在就是抱着习近平的时候，习近平给报吗？你觉得？
习近平啊，现在也是一种两难呐，你知道吧？就有人这个熊熊扑过来抱你这样，熊抱，熊熊扑过来，这个我坦白讲了，你说毛泽东当年去抱史达林啊，史达林难道愿意被抱吗？史达林当然就检验他啊，说你韩战看你有没有支持啊？结果中国就牺牲了多少人的生命，努力去打朝鲜战争嘛，对不对？那史达林真的是因为朝鲜战争信任了毛泽东，本来他不信任他。为什么呢？因为中共在最后革命的那个阶段，坦白讲都是靠自己的力量。那个苏联帮的非常有限。所以毛泽东坦白讲也是有点火大了，说你这苏联做什么判断嘛？抗战胜利，苏联本来还要支持国民党，你知道吗？所以他在看哪一边下哪一边是嘛？所以当然中国共产党一定会有意见嘛。是可是战后那个形势，美国要打冷战嘛，对，你没有选择啦，所以你就非先抓住一个大柱子不可嘛。所以你就一定要稳住苏联对你的支持那真的就是因为这样信任了毛泽东，所以苏联的空军就介入韩战。本来苏联连空军都不愿意下去所以你就知道那个人民志愿军是打得很惨的。他一开始连空军都没有被打得乱七八糟那反正就是这样过来的啦那苏联也真心帮中国。一直到1959年撤出所有的顾问撑了多久？撑了至少9年左右9年那这个真的真心的帮中国建立了100-200个项目，都是重大项目所以你说苏联有没有帮过中国？当然有，就是建国初期的10年我觉得普京现在想的就是这一个，就是谁能够帮我稳住。谁能够让俄罗斯的经济稳步成长，就只有中国那习近平呢？习近平愿意像当年的史达林相信毛泽东那样吗？你有别的选择吗？你以为美国这10年内会对你好吗？我们不要讲10年，讲6年就好了。伯恩斯都说战斗10年了。我跟你讲了，美国的最新的国安报告就是从2021年起算的嘛。那它定位就是中美竞争10年了，对，那不是刚好到2030吗？所以你们2个的时间完全重叠他们2个任期其实也真的搭得蛮刚好。习近平这一任到27啦，对，再往下就做到32了那普京是6年到2030嘛，那你不愿意让他熊抱，那你看另外一边大西洋另外那一边，你看那个磨刀霍霍的样子。当然，如果川普当选，我们不知道会怎样因为川普也会去抱普京的，你知道吗？他也说普京跟他好朋友是啊，可是这没有办法，这个大国最近那个美国有人写了一本书啦CNN 的一个资深的国际政治的记者写的，那个标题就叫做 The Return of Great Powers，Power 是加 S 就是强权的回归那他讲了一句话，听起来毛骨悚然他说：“怎么2024年我越看越来越觉得像1939年1939年就是纳粹要打波兰的那一年。那个时候他也是在做大国的权谋他本来也想要联合俄罗斯那后来没有成功嘛，你知道？那英国法国等等的关系啦那还有东方的日本这本书就是在分析中国、美国跟俄罗斯，说未来10年政坛上、国际政坛上，恐怕你就会看到这3个国家在那边联合那小国要注意因为你在这个3国这边冲突、震荡、交易的过程中，搞不好你就被牺牲掉。那当然，这里面最可能被交易牺牲的就是台湾所以台湾就要非常小心就这样。是好，那因为乌克兰就是这样被搞掉的嘛。
我真的，我请你加入北约嘛，那真打起来了嘛？你看现在欧洲跟美国的态度，请你自己打，那你我不是被牺们再送给牲掉了，你啊。对不对？那葛拉汉跟他讲什么？你征兵年纪27岁是不是太高了？我们的人都在退兵了，你还叫我们的人去打？我们没有人呐、你们自己去打、啊。是啊，他就是你27岁到20岁为什么不去打、对就这意思啊。但其实您刚刚特别讲到说，现在就是Great Powers，就是他们现在又开始再回来，然后再争取这个场域。最近这个王毅去到纽澳之后，大家就开始在问大哥会不会换人做做看？你怎么样来看他跟纽澳之间的一些状态？因为呢，基本上。两边其实都很明确啦，纽西兰这边他们就是他们的新的总理要去中国访问嘛，那澳洲这边呢就说李强有可能会来澳洲这边访问，那彼此都希望说能够更上一层关系，但是 AUKUS 现在呢，他们也都讲说，希望能够稳固，能够扩大，甚至现在传出英国跟美国希望在。这样讲很奇怪，希望在川普当选前，希望在政局变化之前，现在还是稳定状态的时候，能够邀日本跟加拿大进来，就是也希望能够扩他自己的系统。那这个王毅去这一趟，很多人说他是在破他的印太战略，你会怎么看？我觉得印太战略核心还是 AUKUS 啦，那个印度坦白讲，表面上有啦，可是。印度人家最近也很凶呢。那个边境的那个也不算什么啦，那个征兵1万人算什么啊？因为那个地方根本没有办法打长期的战争啊，就是边境冲突了啊。因为真的东海、南海发生真正的冲突，你印度从印度洋过来也没有什么道理啦。我说实在啦，那英国有什么东西啊？所以真正 AUKUS 扯到的国家还是美国、日本跟澳大利亚啦。那可是澳大利亚王毅就是要，当然没有办法完全切断嘛，可是就是要让澳大利亚自己想清楚嘛，你的安全战略是什么？你真的认为像 Morrison 那样第一岛链有事，你澳大利亚也要介入，这符合你的利益吗？我觉得王毅就是要跟他谈这个了，所以他也要去见那个前总理那个 Keating 嘛。对。Keating 就是反对这个安全战略，他也反对 AUKUS， 他是激烈的批评他批判派了可是他讲的是有道理的啦，你去想一想澳大利亚距离中国5800公里那中国大陆第一岛链发生事态，干你屁事啊！你的周边国家了不起就是个印尼嘛，还有东帝汶嘛，对，然后巴布亚新几内亚嘛，是，然后另外就是南太平洋诸国嘛，南太那边那纽西兰跟你也不会出大事，对不对？所以对你来讲，你应该是稳住你跟东协的关系吧，好做生意，你在南太平洋的角色吧。我们这个第一岛链的是干你屁事啊！而且讲白了啦，第一岛链涉及的这些国家，每一个国家都比你强啊，你真的要打吗？第一岛链涉及的是中国、日本、美国，搞不好还有俄罗斯那你澳洲是什么东西啊？你要介入吗？所以我是觉得，这个就是他自己要想清楚了。你不要好像想到我是 Anglo-Saxon 就觉得我应该过来帮美国了嘛那更没有道理的就是英国跟加拿大嘛，距离你那么远，干你屁事啊！你可是过去的历史确实是这样啦，就是英国、加拿大跟澳大利亚，应该说澳大利亚跟加拿大对于英国或美国的战争无意不语了，甚至连纽西兰都是这样，无意不语所以坦白讲，这个他们 Anglo-Saxon 这个民族真的是蛮团结的了不管过去历史怎么样，就是英国只要参战他就协助，美国参战他就协助，所以你看韩战越战都有澳大利亚跟加拿大的兵。那英国更多嘛，什么一战、二战他们都介入的那美国最后回来收复了菲律宾然后打日本澳大利亚是从头到尾都介入的，还有加拿大都是介入的。可是你认为现在的时代是这样吗？你的意思是英美还有那么强吗？是啊，其实王毅是不好意思这样说啦，所以他的意思就是这样啦。
所以你以为 Anglo-Saxon 还这么强吗？那他们真会拉日本进来吗？因为那个不是 Anglo-Saxon 嘛。所以我跟你讲，但我现在看到一个资料是他们想要叫他们进来。不啦，那个他们想叫他进来是啊，没有错啊。对啊，就是但这样他就破坏他原本那个伟大的 Anglo-Saxon 的那个血缘呢。可是 AUKUS 就是为了围堵中国啊，那日本是第一线啊，它是第一岛链呢。你们 Anglo-Saxon 都不是第一岛链，好不好？你们都住很远，我住他对面。是因为美国在日本有100多个基地嘛，所以美国才自以为自己是当事人嘛。当事人事实上是日本嘛，当然日本这个问题比较难解了，因为中日本来就已经斗争100年以上了啦。可是就是澳大利亚你自己要想清楚嘛，就是说。澳大利亚，你应该关心的就是你的区域安全吧？你的区域安全没有道理要包括第一岛链因为澳大利亚不是亚洲你不要搞错澳大利亚是大洋洲你不要搞错我们很近近个头我跟你讲，它连第3岛链都不是它是在第3岛链快要外面了，你知道吗？就那个线画下来之后画不到它这样。本来就是这你到底，所以我是觉得王毅。主要就是要把 Keating 拉出来，就是要谈这个层次的问题那故意要让媒体报道，去让你 Albanese 看到了，因为王毅也不要当面跟你谈这个啦，因为事实上是 Morrison 的问题嘛，对，不是你嘛，可是呢，你却在那个 Morrison 的这个乌云下因为 Morrison 搞 AUKUS 也不是你搞的就是也换了啦。这个我在先前的很多的态度，这个就是有点像川普跟拜登你知道吗？川普搞贸易战，拜登本来也是不同意见嘛，对啊，结果他现在做到现在都没改没换火没办火Albany 就是这样嘛，事实上劳工党这边是有人反对的嘛 ，Keating 就是代表嘛，是，所以我现在就去见你们劳工党里面的最强烈的反对，最强烈反对派嘛，就这意思嘛。叫他讲给你听听看，让那个声音大一点。对，就是这个意思。那他也不要，这个就是厉害的外交家啦，就是说我也不要当面跟你吵啦，我就来跟 Keating 讲，要让这些理念再发扬光大一次了，让你们澳洲人自己去想清楚吧，就这样了。因为其实 Keating 说实话，当传出说王毅要跟他见面的时候，你知道澳洲就有很多的媒体就开始在讲说，他们在思考 Keating 到底会说出什么话来。已经一面我看到蛮多澳洲的报纸都有在报道这件事情，在跟进这件事情，因为他讲话一直以来都蛮辣的，然后所以右翼的都在批对，骂得很大声，然后 Keating 也骂说你那个什么不值一读就你那个报纸怎么样怎么样。Australia。你就直接讲出来，我都知道了来，但是呢，必须要讲就是在这一次的这个过程当中，也可以看到王毅基本上呢，他是蛮重在经贸的这一块的因为包括了澳洲，包括了纽西兰，他们都有在谈到，比如说啦，服贸的负面清单或者是说呢，想要他们中方这边想加入 CPTPP 也跟他们谈然后有包括说了澳洲你们很多贸易东西我们是不是要重启他还是希望以贸易为主体啦，然后淡化一些这样的一些氛围啦，还是好来好去啦。那在整个亚太的局势、印太的局势上头，4月呢还会有一个亮点，就是岸田文雄他即将要去美国，然后呢也会把这个菲律宾这边的总统直接给叫上，小马可是也要去。那在这个美日韩美日菲，这又是另一个故事了。我们下个星期呢，我想这个东西会持续的在跟进，因为呢，在菲律宾这一边，他们一直都有动作，而且台湾现在那个太平岛的事件，我也没有办法理解为什么吴钊燮会说那边事情很多，我们不要再让事情更复杂。那南海刚我们就是你的位置，你的是在哪里？对，吴钊燮本来就美国驻台代表他就是反映美国意见美国驻台代表，OK， 好，那我们这个东西呢，基本上在南海的这一块，我们下个星期可以好好来聊一下。还早4月啦。对，下星期我要出国对，
对，下星期亮哥要休息1个星期，我们希望他好好的去看看世界之后，回来告诉我们有什么有趣的发现跟有趣的发生，好吗？好，不过呢，在节目的最后，还是要再一次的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我们亮哥也说紧后夹太好吃了，德国猪脚，我都快吃完了，他快吃完了，两边都被我吃完了。而且他说他一个人可以吃完1只，你就知道那个有多好吃。然后呢，我们今天呢还给他配上一个零酒精的这个有啤酒味的零酒精的饮品，好，就让他呢可以这个配一下，很有感觉。怎么样？委拜了哈？这个我家也有，是哈。这个安排我们特地为亮哥给他这个好好的招待之外呢，今天一连串的包括了中俄美之间3方的关系，希望大家能够对于国际政治有更多的理解。那下个星期我们会休息1周，希望大家呢在下星期同一时间，星期4的中午时间要锁定我们的全球大量化。我们下一回再见，大家拜拜。